安琪拉，一个伤害很高，但技能老是打不中人的英雄。想要改变这个缺点，那也是非常的简单。首先喊你的朋友玩一个钟馗，然后你所有的技能都朝着钟馗释放就行。看这波，钟馗勾到了张飞，我们对着钟馗扔一个2-1，他就没了。敌方里边在吃中线，我这个人最恨的就是吃中线的人，所以说钟馗一勾，我们直接一个2-1给他杀了。这一波敌方中单仗着自己改版，在塔下清线。那你在塔下清线，你能吃到经济吗？钟馗直接给他勾过来，我们直接一个2-1，他就死了。这波钟馗虽然没有勾到人，但是我们技能还是冲着钟馗放，一个2-1再接一个然后这个李白就死了。钟馗这个英雄随时都可能勾到人，我们的指示器就对着他身上放。这个时候不长眼的张飞来了，钟馗一勾，我们一个2-1外接。这张飞大招他都放不出来。这一波我和钟馗正要去蹲人，但是草里有个老六，但是一想老六只有我俩老六，一个2-1给他杀了。敌方的马超非常聪明，进草躲个视野，然后出去了。他想走，他走不掉，我一个闪现。回头再接一个2-1，把这个张飞也给他送回家。敌方公孙离这波非常的聪明，他知道一技能躲过钟馗的钩子，我没躲过，我一个2-1送他回。你就说他回没回吧。气的钟馗又勾敌方李白，我一个又给这李白送回家了。又看到敌方李白欺负我家辅助，他上来一个突，我就一个这个倒霉蛋李白他又没了。这套组合的好处就是，只要钟馗勾到人，你只需要扔一个2-1-3，他就没了，不管他是坦克还是脆皮。到了后期，敌方就非常恨我们了，但是有什么用呢？你看这公孙离还削呢，这 A 都 A 不动人了，一个2-1收掉公孙离。随便吧，可能李白就是想死在我的手下罢了。原来是一喜一松。你们看，满血的姜子牙，我一个技能就给他秒了。严查洛川祖上3代。也许想让安琪拉技能准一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拜拜。